你做重新来祈祷。主上帝，阮搁一遍伫你面前拜你着阮祈祷，愿你圣神即时降临伫阮的中间，保守阮无论是听的甲讲的，拢会当得到造就，得到利益。愿安尼祈祷奉靠主耶稣名求。感谢大家平安。真欢喜当搁有即个机会做伙来分享上帝的信息。今日咱所看的是即个以家书6章1节到第8节的信息啦吼。我会记得差不多是4、5当前啦吼。迄个时阵，咱台湾有一出即个真轰动的连续剧安尼啦吼。迄故事可能大家无一定有看过，但是加减拢有知影即个故事是安尼啦吼。伊咧讲一个原本做美满的家庭安尼，因呢，即个美满的家庭内底拢总有3个人啦吼，一个先生，一个太太，一个囡仔安尼。先生缘投飘撇，事业有成安尼啦吼。太太是温柔体贴，佮生做真水安尼。囡仔是足聪明、足古锥啦吼。来用即个幸福美满伫即个家庭内底，安尼是上适合的。总是却因为即个太太有一个表小妹咧搬来因的厝内底啦吼，所以就开始引起一连串的家庭问题啦吼。因为伫即个戏内底，即个男主家己爱着即个太太的表小妹安尼啦吼。伫即个戏剧内底咧讨论着足侪爱的一个观念、疼的一个观念，也讨论着真侪即个道德的即个观念啦吼。会记得迄当阵若讲着即个读即个小学3年级的囡仔拢足可怜的安尼，因为去学校即读书的时阵拢会有笑安尼啦吼，咧做小三的啦吼。迄小三就是为迄时阵开始讲到即摆安尼啦吼。我会记得内底有一段戏是安尼，当即个因两个感情愈来，就是太太已经爱着即个即个先生已经爱着即个太太的表小妹了，两个感情愈来愈歹了后。有一届太太毋知影什么原因请落来是安怎种大院，然后先生迄个时阵按算要甲坦白，就甲伊讲已经爱着伊的小妹然后甲要求要甲离婚安尼啦吼。总是迄个时阵太太真无法度接受，就开始甲即个先生开始冤家冲突安尼，一直都咧冤，一直都咧冤，一直都咧冤，看起来是真可怜安尼啦吼。然后我看到印象上深就是迄个时阵太太问伊一句话，伊问讲。你还要搁爱我吗？先生讲，你还要搁爱我吗？这先生答案我嘛印象也真深啊。伊讲，我娶你的时阵是爱你的，但是我毋知影什么时阵，这个爱已经无去啊。咱会当体会一下，当这个太太问这个先生来问讲，你还要搁爱我吗？迄个心情是偌尔艰苦。原本是感觉真正互人足毋甘的一句话。这个心是安尼脆糊糊的一个心，是安怎伊要安尼问？因为感受到平常时对伊真温柔、对伊真体贴这个先生，突然间会开始对伊嫌东嫌西，然后伊的形象愈来愈无法度会当平常时两个感情拢足好的，会安尼愈来愈变、愈差愈济。感觉伊的行为开始变动、开始改变，伊非常失落、伤心、艰苦，甚至是受气。惊去啊！因为伫这过去10几年的这个婚姻内底，已经变成一个瓦靠丈夫是一个真习惯的代志。所以当这个瓦靠无去的时阵，这个太太嘛无法度想象到底安尼，到底会发生什么代志。所以就问伊先生一句话：你要搁爱我吗？当然，除了讲的拢是戏剧，毋是咱人生内底是时常发生的代志啊。总是咱今仔日的经文，其实咱也会当看会着小可有即种的感觉。其实当时伫咱看即个米迦书第6章，伊的进程的时阵，以色列人嘛是安尼一直咧问上帝：上帝啊，你要搁爱我吗？上帝啊，你要搁爱我吗？假使你若爱阮，是安怎阮会受到即款的折磨？是安怎阮的北国以色列会灭亡？是安怎阮的南国犹大会受到遐尔的对敌安尼来攻击？是安怎阮的人民会安尼死亡？是安怎阮的百姓会安尼逃走？上帝啊，你还阁爱我吗？是安怎阮的世界拢是充满着哀伤甲低哭？阮的兵丁、阮的战士、战士伫咧战场内底，阮的母囝你也去互做流奴咧，受压制，阮承受一切无公平的对待。上帝啊，你还阁爱我吗？以色列人嘛，安尼咧问上帝。伊讲上帝啊，你毋是捌应允过，阮是你所敬的奴仆，阮是你所敬的子民，你毋是捌应允过，大伯的子孙要做王到永远吗？上帝啊，你还阁爱我吗？
你还阁爱我你的百姓吗？以色列人犹原真艰苦，真惊吓，大声天哭，因咧问上帝：你到底伫倒落？你为什么要互你的百姓安尼受着伤害？敢讲你输互外邦的生命？到底是啥物缘故，互即个受拣选的子民要受着即款的罪？以色列人安尼大声甲上帝咧质问，因为因嘛是真艰苦，因怀疑因的受拣选的身份，因怀疑因敢是迄个受疼，抑阁是互上帝疼的即个民族，因也甚至怀疑着上帝的能力，因为因感觉因受着极大的患难。以色列人带着安尼的心情咧，向上帝来大声来挑战，大声来呼求，大声来咧哀求。就是即个时代背景就是安尼。当时伫迄个时阵，有一个咱称作是即个做残人的先知啦吼，即个华语翻做是农人先知啦吼，做残人的先知安尼啦吼。迄个时阵，上帝的话语来到伊遐。第20到第50的时阵，米迦代替上帝讲：我要甲恁争辩，我要甲恁争论啦吼。讲是安怎恁会认为讲我无搁爱你？敢讲我有做违背你的代志吗？敢讲我有违背我甲恁所立的约吗？伫过去伫埃及地的时阵，我将恁即个奴隶的身份，将你安尼带出来。当你呼求讲要一个领袖的时阵，我互你摩西、亚伦、米利暗带恁的头前的路。伫即个摩押王巴力的事件顶面，我搁一遍互你安然来度过。过约旦河对十定到结界的时阵，恁拢一直得到我的保守。我敢有对待恁无好吗？我敢有对待恁无好吗？上帝嘛生气啊嘛，带你安尼争论。我敢有违背我甲恁所立的约吗？我敢有气杀恁吗？总是，佮讲落，上帝佮较生气讲，颠倒是你对阮气杀吗？是恁家己要选择你家己要行的路吗？是讲你多爱我来带领恁，你爱要设立一个王来管理恁吗？话一句话，上帝嘛咧问遮以色列人讲，恁还有搁咧爱我吗？真趣味的一个对话啦吼。接下来咱看到遮以色列人就随讲，即个互控告的遮以色列人就随回应讲，阮爱啊，阮哪会毋爱？阮爱，阮甚至是为你献遐济烧祭，献遐济公羊，遐济牛仔，甚至你若要，阮连阮的大囝拢会烧互你呢。哇，即个对上帝的爱到底安尼，连阮的大囝嘛会当烧互你，嘛会当献互你。所以求你来继续听我，莫互阮拄着安尼的灾祸。遮以色列人安尼讲，阮爱啊，所以阮有做着遮的，阮会当献祭，阮会当献真侪公的牛，献真侪公的羊，献真侪你所要爱的遮的物仔，阮拢会当献。总是米迦继续甲遮以色列人讲，恁敢就是耶和华上帝喜爱遮的吗？耶和华上帝喜爱恁的礼品吗？耶和华上帝爱恁的遮礼仪，爱恁的即个祭物吗？遮个礼仪甲遮个祭物拢敢若是一个为着求保险的一个举动尔。一方面，以色列人不断去犯罪，伫迄个社会来败坏；总是一方面，因做了歹代志了后，做了歹事了后，就要倒来到圣殿来献祭。这是以色列人迄个当时的生活的一个形态。敢若咧纳保护费共款，哦，我伫外口做歹代志，我倒来纳一个保护费，我会当继续去总人做歹代志。因毋是要想着生活的改变，因要献祭只是安怎，莫互即个罪恶临到因。所以因拢用着真严重的即种的方式来去弥补人甲上帝一个关系。因毋是真正要讲迄个爱、迄个疼的关系，因只是要维持甲上帝一个关系连接掉，这是上帝你的应允，你着爱准备好安尼尔。所以当咱若是要用遮个物件来代替，用祭物、用礼仪来弥补起来，要弥补即个人甲上帝疼的关系的时阵，你会发现定定是安尼，愈补愈虚，愈补空愈大。这是米迦当时咧指责遮个以色列的状况。总是若当即个经文的即个背景抽来到咱的世代来看，咱敢有即款的情形？是毋是咱也有是真侪时阵，咱也咧安尼问上帝：上帝啊，你还阁爱我吗？上帝啊，你还阁爱我吗？假使讲你若爱我，是安怎即个社会是遐尼安尼黑暗？假使讲你若爱台湾，
台湾这个土地，哪会遐尔的邪恶？真侪代志，实在是互人实在是看袂惯。假使讲你若哀怨，是咱阮的生命内底有遐尔啊侪苦难，实在是互咱真正无法度承受苦难。写出你若爱这个所在，是安怎？这个社会人心拢是冷淡的。假使讲你若爱，是安怎？一个世代内底强的欺负弱的，是遐尔啊不断的发生。咱也咧问，常常咧问上帝：上帝啊，是毋是你还阁无咧爱我啊？上帝啊，是毋是你无咧爱我啊？当咱咧怀疑的时阵，是毋是咱也有时阵急要找答案，然后开始偏离咱的信仰反省的本质，开始去找一寡真虚假一个表面，比如讲爱去倒位祈祷，爱去安怎做啥物的礼仪，然后才会当互整个互讲上帝安尼才会欢喜。失去着咱本身信仰顶面上大一个，就是来到上帝面前认罪悔过，然后甲上帝搁一遍建立一个铁的一个关系，然后就亲像较早以色列共款，不断罪责艰苦，然后不断犯罪，变成一个永远无法度停止的一个循环。头仔讲的愈补若虚，愈补若大空，甚至咱一切的服侍、一切的礼拜、一切的敬拜，慢慢拢失去真正的意义。这个时阵，米迦伫遮咧讲，上帝恩典敢还阁伫咧？这是一个真趣味的问题。当这个代志发生伫咱的眼前的时阵，有时啊确实会互咱真正真好去看到上帝的恩典到底伫倒位。当人拢一切不断陷落伫这个罪恶的这个挣扎内底的时阵，对上帝的疼感觉无确定的时阵，米迦伫遮继续咧讲上帝的话语。伊讲上帝早就知影咱着安尼挣扎，上帝早就知影咱会拄着即款的代志啊。总是真可惜，伫圣经内底并无解说即款的挣扎是安怎会发生。简单一句来讲，就是安怎会发生，毋知啦。人无法度去理解是安怎上帝要互安尼代志来发生。总是伫即个毋知的即个过程中间，人着安尼拢无法度吗？毋是安尼的。圣经内底有甲咱讲，上帝爱咱做的是啥物？特别伫即个第8节的时阵，我邀请咱阿兄弟即个时阵手头圣经，咱做伙来读一下，因为即节对咱来讲是足重要的一句经节。第8节安尼讲，人啊，伊捌指示你啥物是好，耶和华爱你是啥物？咱做伙来读，独独爱你行公义，心存怜悯，谦卑甲你的上帝三角地啊！伫即个一切拢无法度解说的时阵，上帝爱咱做的是啥物？就是行公义，心存怜悯，谦卑甲你的上帝三角地啊！这咱较早等下阁会继续来讲即句话真趣味一个所在，伊是一个倒装句的语法啦吼。总是咱对第一个要求先来看，行公义。公义就是咱甲即个社会之间的代志，互咱看到即个社会内底有啥物不平的代志，咱看到即个社会内底有强的咧欺负弱的代志，咱看到即个社会内底有即个好野人去欺负丧凶人的时阵，咱敢有当徛出来讲话？咱敢有当为因讲话，为发出声音？这是有一寡困难的吼，应该毋是一寡困难，这是真困难的一项事哦。我会记哩，当我较早咧读册的时阵，吼，我较早毋是讲生做遐粗勇的吼，我较早嘛是生做真瘦的吼。总是迄个时阵，阮迄班同学内底有几个生做较粗勇的同学，定定会去欺负一寡生做较弱势的囡仔安尼。我问你，假使讲若即种代志发生伫你班，你敢有即个勇气通出来讲，你做的是毋对的？因为你出来讲的时阵安怎？等下就互你互欺负啊！实际上就是安尼咧发生啊，敢毋是？你要真勇敢跳出来讲，圣经讲好讲，爱行公义，所以你做的毋对的，啊，等下你就知啊。事实上，咱的生活是有拄着这款的困难，敢毋是？为着公义来发生伫即个社会顶面，实在是少数人咧做的代志。因为咱拢顾好咱的事，定定咱的时代有时啊，佫会甲咱教讲。你顾好你家己就好啦。要为着公义来发出声音，有实在有时啊会牺牲着咱家己的利益，敢毋是？有时啊，咱本体好势无代志，结果你讲着这款代志的时阵，你有一寡代志，你有一寡利益，
你就爱牺牲掉。所以你若要为公义出声的时阵，为公义发声的时阵，实际上你会牺牲着你的利益。所以咱有时会选择安怎，当做无看到，当做无听到。这是发生伫咱的生命内底定常发生一件代志。然后，咱来看第二个要求：心存怜悯。怜悯就是咱人甲其他人之间的一个关系。新约圣经内底，主耶稣拢总有6解讲到就怜悯伊即个希腊字啦吼。讲即个就怜悯伊即个希腊字的时阵，就是代表着主耶稣对人的疼，代表着主耶稣对人的疼。所以就是代表着主耶稣看起人的需要的时阵，看起人的软弱的时阵，然后用上帝的疼来甲疼。即个怜悯就是上帝对基督来的疼。对即个现代中文译本内底，怜悯是写做不变的爱。不变的爱就是一种牺牲甲奉献的疼。即个疼的关系，毋是对方甲咱的关系安怎，是干那，毋是讲咱的关系好，我就做疼的；咱的关系歹，咱就无疼。即个疼的关系，毋是靠咱的即摆关系维持来判定的，咱是去看到对方有即个需要，当伊有需要，我就互伊，这就叫做疼，这就叫做怜悯。所以，当有一个对方是一个需要互疼的人，咱身躯顶有基督的疼，咱就用基督的疼来疼伊，这就是心存怜悯。总是，咱敢若讲到牺牲甲奉献的时阵，足侪时代人就总足欢喜，讲因今日有来问我一个问题，拢安尼啦吼。即个父母来甲我分享就是讲，哎，我的囡仔拢定定咧拒绝伊对我对伊的疼安尼啦吼，我足疼伊呢，但是伊定定拢无咧甲我信斗安尼，爱听无爱听，一个少月头拢袂记安尼。无论我为伊奉献遐济，遐尔疼伊，总是伊愈来愈安怎，离我愈来愈远。足侪时代人有即种心声啦。因为兄弟姊妹，听阁有另外一个层面叫做了解啦，叫做了解。主耶稣是足知影咱的，足了解咱的需要，毋是干那我要互尔，是伊真正需要啥，然后人就互伊啥，这才是真正的一个听。毋是讲我会当互伊啥，毋是讲我要强要爱将我的分享互别人，这才叫做听，毋是安尼。是了解到别人的需要，然后咱若有，咱就对上帝来领取。所以当主要说咧疼人的时阵，是看见即个人需要互疼；主要说看见即个人需要医治的时阵，主要说就互医治；主要说知影即个人需要陪伴的时阵，主要说就甲伊陪伴。这是主要说咧甲人做伙建立即个关系，心存怜悯的时阵，甚至着主要说知影咱的罪过需要互赦免的时阵，伊也担当即个赦罪的即个。这是上帝甲人和好的时阵，心存怜悯的一个条件。毋是咱想要啥，咱就拢总互伊。毋是阿拉丁神灯啦，迄是阿拉丁神灯才会使。但是上帝毋是做即款的工的，上帝是知影咱需要啥，然后互咱所需要的。有时咱想要互人，咱有时咧做咱厝里的人咧互动之间，有时是安尼，咱太想要互人啊。但是别人拢无法度接受，因为这实在是就是欠缺即个理解安尼啦，了解即个，甚至有的父母来讲，伊即摆毋捌啦，等伊大伊就知安尼啦吼。定定我会听到即款的声音，因为讲倒来，有时是咱父母伫细汉的时阵，咱欠缺着去互理解即个经验，所以有时咱会用即种态度，爸爸妈妈是安尼教咱，所以咱就教咱安尼。所以总是即个世代，有时已经代志渐渐无共款的时阵。咱就爱用无共款的心态，咱爱去了解主要所互咱的是啥，然后咱要从上好的对上帝来迄种不变的疼，然后带来到互咱的囡仔。所以当咱带着即个怜悯的心，然后看到即个社会需要来去追求公义的时阵，这是上帝伫即个时阵互咱的命令。这毋是咱用礼物、用祭物来互上帝欢喜当得到，这毋是上帝。上帝爱的是安怎？是爱咱去看见人的需要。一句话较简单就是，上帝爱咱做的是啥？是看见人的需要，毋是干那看，而且搁安怎降低因的需要。当有人有需要的时阵，当人有软弱的时阵，咱就尽咱的力去陪伴、去帮助。这是上帝即个所在爱咱去做的。然后经文接下来
讲到谦卑甲你的上帝相同行。这看起来是两个动作啦，第一个动作是啥？谦卑啦吼，第二个啥？相同行。谦卑意思就是啥？就是知影家己的身份啦，知影家己的身份。伫上帝面前，咱有足侪身份，咱可能有真尊贵的身份，就是咱是上帝的囝儿；咱也有真卑微的身份，就是亲像咱是上帝的奴仆。我伫遮所讲的身份，意思是讲，咱爱接纳咱家己的样式啦。伫过去，我著做无法度明白即点安尼，我著生做安尼大箍大箍矮矮安尼，到底我是倒位无法度接纳家己的形象安尼啦吼？总是甲别人服侍过程接触，我才惊讲，哎哟，我有够讨厌我家己安尼啦。伫几个方面会当展现，第一是我足欣赏别人，像我拢足欣赏即个咱的食牧师安尼，伊带囡仔实在是有够老的，对即个囡仔实在是足有吸引力的安尼。看到伊咧服侍的时阵，敢若一个足厉害的传道者，足厉害的传道者咧服侍，所以我看到伊时阵就足欣赏的。我常常拢会甲你讲，顶到你家己看，倒一个什么人遐厉害，你哪会啥物拢袂晓，你了要一个人做牧师？我有够讨厌我。第二个就是我足需要别人的学老，所以我较早讲，我当我别人即个讲道煞的时阵，别人甲我学老的时阵，我拢会足谦卑讲无啦，是你毋甘嫌啦。即句我足够的，无啦，是你毋甘嫌安尼啦。我较早拢叫是安尼叫做谦卑啦，后来我才知影这叫做自卑啦。实际上人若无安尼甲我讲的时阵，我就心肝足气愤的讲，即摆人袂甲我讲，即摆人无咧甲我回应，是毋是？即摆讲了无够满意，是毋是安怎安尼？这毋是谦卑，这叫自卑啊！所以谦卑的根本是来自于伊的自信。一个有够自信的人，才有够谦卑；一个足自卑的人是无法度谦卑的，因为伊咧计较人对伊的即个对伊的回应。所以当我明白我是上帝迄个上尊贵、迄个宝贝的时阵，我明白当我已经有迄个上尊贵而且上重要的身份的时阵，我知影什么叫做谦卑。就是当真坦然去接受人的恶扰，真坦然来去欣赏你家己，就算你大苦安怎袂要紧，迄是上帝的恩典。这要真坦然来去接受安尼，毋是真简单的一项事。总是咱要有这个身份，嘛毋是因为啥缘故，毋是因为我努力真多，我读真多圣经，所以我有一天我理解了上帝是我的阿爸爸，毋是安尼就好啊。是咱真正爱去接受着上帝的疼，甲咱的一个关系。毋是咱做着啥，然后上帝来听咱。所以谦卑是有足重要的动作，谦卑是互咱搁一遍来明白咱是啥物人。然后另外一个动作就是甲上帝相同行，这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观念啦吼。捌有人甲我讲，伊讲，牧师，我最近毋是牧师啊，我做牧师无介久啦吼，应该是传道啦。有人甲我讲，我最近甲上帝的关系足好的呢。我逐工读圣经，逐工灵修祈祷，逐工咧思考上帝的话语，逐工拢听伊的声呢。总是即个人的性命，逐工咧教人讲了这煞的时阵，就甲讲阮咧厝边安怎拄安怎，阮咧厝边倒位搁对我无好，我倒一人搁欠我偌济钱，搁还袂还，等于搁去倒位搁互骗。紧讲就讲遮个代志。然后伊讲我的信用真好，我最近甲上帝真好，我常常咧听伊话。我讲，甲上帝相同行的意思就是，你真正甲伊生活做伙，你的生命内底会互人看见上帝甲你同在无？咱讲是一个互人看见上帝甲咱相同行的一个人嘛。既然是相同行，就是维持一个关系，就是一个互听甲听人的关系。上帝是丰富会听，那安尼咱是啥？咱就是互听。因为上帝是听，咱就是互听。即摆少年人真爱问一句话讲，听人也是互听较幸福，安尼人咧比较。当然，即摆毋是即个婚姻即个智商的即个关系啦吼，我毋要解答安尼啦。但是我要讲的是，上帝扮演的角色是听人的角色。那安尼做，咱所要做的就是单单去互上帝听的即个角色。要互人听，要互上帝听，即个角色。敢你听起来真简单吼，但是我甲你讲，这个嘛是真困难的一项事。因为咱一向拢真爱听人，听人什么意思？代表我有能力，我会当互人，我会当互无的，这是听人的一个动作。代表我有能力的一个人，
但是风疼是啥物意思？手爱伸安尼，接受，代表你无，代表着你可能较少，较侪人无爱即款的感觉，真爱疼人，较袂爱风疼。这是咱定定生活中面的一个互动是安尼。我举一个例啦吼，我捌有一届体验课程内底，我去经历着即种非常可怕的一个感觉，就是单单去风疼的一个感觉啦吼。伫圣经内底，咱拢知影有一个故事是即个一个变水的啦吼，然后有4个朋友甲扛去主耶稣的面前吼，对即个厝尾顶吼，甲伊厝尾顶掀开啦吼，甲即个变水的即个推落去，然后救上帝伊啦吼。阮理解的活动就是，阮要互相轮流体验迄个变水的迄个角色啦吼。所以阮的迄个小组内底，所有人就是做迄个朋友安尼啦吼。做朋友的时阵，我是真自在吼，因为我这人啥物拢无食，饭食真多，所以气力嘛小可济安尼啦吼。所以当要共讲的时阵，真轻松。要做疼人的动作的时阵，真简单啦吼。总是，这是我拄仔讲的，这爱轮流的吼。所以当有过无偌久啦吼，我爱做迄个变水的，爱倒伊咧配，阮是用配单扛啦吼，是几个人扛即个配单，差不多几只行到迄个门口安尼尔。咱过无偌久，我爱做迄个变水，爱倒伫迄个配单顶悬人扛安尼。我迄个时阵嘛是啥物拢无啦吼，嘛是食饭食真侪，体力重嘛是真侪安尼尔啦吼。若是我会当选择，我绝对不爱做迄个红光的，因为我看迄个每一个动物安尼光安尼，足食力安尼足，迄个表情安尼足艰苦，然后大粒干细粒干，虽然是安尼短短一段路，我看已经光到安尼手拢要流掉安尼。要红疼是一个无简单的动作，要红疼绝对是无简单的。甚至咱因为安尼疼，咱阁会惊，咱会惊。假使讲若有人安尼甲咱疼的时阵，有一天即个疼会无去的，有一天即个疼也无存在的。若到迄个时阵，咱会要安怎？亲像咱头日一开始的迄个戏剧所讲的，因为伊10几年来已经甲即个翁婿已经有真大的即个瓦壳，真大的即个瓦壳伊才会当生活的一个过程。所以当即个瓦壳若失去的时阵，我是要安怎活？所以要防疼是一个无简单的动作，所以咱才安尼一直咧怀疑上帝讲，你以后搁咧疼我吗？总是这个时阵，上帝是用伊所创造的山甲这个地来做见证者。上帝伊从来拢无离开人，伊无弃杀过咱每一个人，甚至伊已经大声将这个疼赐落予咱。伊的方法就是将伊的独生圣囝赏赐伫咱的世间。为咱的罪来钉死伫十字架顶，这是已经完成的代志，只有等咱来去领出者。毋是爱咱做啥，只是爱咱来到伊面前讲：阿爸爸，我需要你的疼安尼尔。拄则讲即个希伯来文的文化内底有一个倒装句的即个意思，所以其实伫今仔日即个第80的即个经文，咱应该颠倒来看，就是伊写伫上落尾，其实是上重要的意思。就是意思就是讲，咱必须爱甲上帝先建立即个关系，理解甲上帝相同行意思，然后看见上帝旨意的美好，然后去看见上帝已经备办疼咱的即个舞台，然后咱单单来承认讲，我需要上帝的疼，谦卑来接纳家己的形象，然后咱才会当去甲别人建立关系。意思就是，咱爱甲上帝先和好，然后咱才会当甲人和好。咱才会当进入这个世界，照着上帝予咱的公义的标准来加做咱对这个社会的关心。所以，就是甲上帝先和好，甲上帝和好有这个疼的关系了后，咱甲家己也和好，然后咱甲这个世界也才会当和好。咱会才会当接纳别人，咱才会当对这片土地实行公义。所以，有时阵咱爱回去看咱的源头，去反省是毋是咱甲上帝的关系出问题啊？定定咧问上帝讲，上帝啊，你还阁疼我吗？实际上是爱咱问上帝啊，我是毋是无亲像较早遐疼？咱来定定安尼来问上帝，是毋是甲咱上帝的关系有出问题啊？上帝甲咱建立一个疼的关系，是这个疼内底，毋是计较讲我付出偌济，你付出偌济，毋是讲咱每礼拜安尼准时来礼拜，守逐样的规矩，然后参加逐样的活动，每一工读
经偌济，啊，然后有一天安尼，咱就会当互上帝接伫圣上帝啊，安尼咱就是法利赛人的行，敢毋是？所以法利赛人就是安尼期待完成伊使命了，摕到天国的门票。总是上帝甲咱的关系，毋是安尼。上帝的听是超越咱所回应，上帝的听是永远无改变。毋是，总是咱有时可能目睭所看袂到，心肝所感受袂到，上帝对咱的听，总是上帝的听永远拢无离开。上帝是主动甲咱利用。啊，咱捌伫即个圣经内即个旧约的时阵，是上帝主动甲咱利用。上帝欢喜甲咱建立即个听的一个关系，伊的听也从来无改变。总是咱爱做，毋是搁较去问讲，上帝啊，你听我嘛？上帝啊，你听我嘛？咱爱做是啥？是面对安尼的状况的时阵，咱悠然去经验、去体验，透过甲上帝相同行，去发现上帝的听其实从来无离开咱。去发现上帝的听就是咱的幸福面，然后咱悠然有即种能力去分享听来伫即个世界内底。有一个牧师捌安尼讲过，伊讲。信仰毋是来解说灾难，毋是来解说灾难啊，是来承受这个灾难。信仰毋是来解说灾难要安怎发生，是要来承受这个灾难。所以，当咱咧问上帝讲，你听我嘛？是安怎互台湾这个世代定定会发生这个灾难？是安怎咱会看到地动、海涨、风台、淹大水、土石类这个水崩山等等发生伫这个世界？留遐侪无辜的人，毋是讲因遐人做毋到代志，才会拄着即款的代志。留真侪无辜的人话，咱看到新闻定定发生即款代志时，实际上，迄所有的即个画面定定咧插着咱的心。总是咱对即款的悲剧，咱对即款的惨剧，咱实在是无答案。总是咱有的答案是上帝拄仔咧讲伊无去杀咱，然后伊要求咱的就是谦卑甲上帝相同行。然后心存怜悯，然后对这个世界去行公义。咱搁一遍压头来祈祷。主上帝，阮搁一遍拜你伫你面前的祈祷，愿你垂听。主愿知你的听是无限的，你的听伫阮的生命内底，你的听要引带阮来进入这个世界。阮有这个责任，要将这份的听。来分享互即个世代每一个角落，互每一个角落的人，拢会当领受到主你丰盛的恩典甲听到。主愿你大大使用阮南方教会伫即个所在徛起的时阵，就正做分享主你听的一个教会。主愿搁一遍为着这献上阮的祈祷，祈祷靠主耶稣的名求。